上请到早，欢迎收看今仔日6月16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香珠。先开始，咱赶紧来关心一件严重的火灾。这是昨10点多，新竹市一间冷仔行熊熊大火烧，因为是天厝加上将这冷仔火炭真紧，一时就变火海。这场火灾是造成8人死亡。警方初步是调查，那亲像是家庭纠纷，厝内人冤家。厝主的第2后生买汽油登去放火，厝内4个大人、4个囡仔拢烧死。上新的消息是，被遗体拢已经送殡仪馆，检方嘛已经伫火灾现场勘验。大火从内面一直冲出来，一个听到爆炸的声音，2层楼高铁皮厝的冷仔行规间大火，消防人员接到报案，赶来现场报水线抢救。大火时阵就走出来报案的厝主是愈看愈着急。你认识还有8个哦？你是认识的吗？我是我家。这是你家是？对。你们有确定吗？8个。有打电话问吗？不用打了，我们才刚出来而已啦。消防人员全力抢救，不过铁皮厝内拢是熬大的物件，火正大，炭正紧。新竹市东大路甲中央路口边这间车轮行，一个火啊3台大做伙。厝主讲，伊的牵手查某囝2个新妇4个囡仔拢伫咧2楼，第2后生甲厝内人去冤家，买汽油登来放火。你那时候在哪里？在楼下啊。你在1楼发现的？就是当场现场一点一丢而已，这火都空起来了，你要跑哪里去？你是什么烧起来？汽油。怀疑放火31岁第2后生，伫咧现场互人压制上救护车送病院，2只手拢烧甲溜皮，也找到敢若是放火用的黑色的汽油桶，2楼烧甲规拢放来，互搜救真困难。火爆发了，找到8具尸体，因为尸体拢已经烧甲炭化，身份也未确定。目前都已经找到了，那都目前都没有生命真相。目前得知的关系人是14、70岁，不过因为火场的关系，其实比较难以辨认。不过确实是有找到8具的罹难者。消防人员把死者的遗体送出来，新竹市长林志坚只是爱赶紧支援家属的安置甲后续的生活支持。新竹地检署检察长也带检察官等人到会场上验大体，希望把代志发生的原因查获清楚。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嘛是上新的消息来关心美国联准会伫头拄仔已经宣布升利息升3码，这是1994年以来起伏上大的，这是展现美国对抗通货膨胀的决心。华盛顿地区这间加油站民众开车来加油，虽然即马油价愈升愈悬，不过无法度也是爱加。I have to go see clients. I have to put gas in my car, and gas used to be $30 to fill up my tank, and now it's about $50. 美国的家庭即马受到汽油加食品的价格起价影响，所以通膨已经是联准会上紧迫的经济问题，连带也影响到政治。美国联准会15宣布，即便就升息3码，基准利率升1.5%到1.75%，是1994年以来上激烈的升息，要全力让通膨降到2%。The labor market is extremely tight, and inflation is much too high. Against this backdrop, today the Federal Open Market Committee raised its policy interest rate by 0.75 of a percentage point, and anticipates that ongoing increases in that rate will be appropriate. 鲍威尔讲，后面开会就是7月时阵，可能会阁升息3码。联准会官员讲，预计到今年年底进前，利率会升到3.4%，比3月时阵所预测的1.9%较悬。I think it sent a very strong message to the bond market and to investors as a whole. And I think that is partly what drove the Fed to be slightly more aggressive now instead of waiting it out. I think they felt taking a bolder step now would allow them to raise interest rates potentially less further down the road. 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讲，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影响对通膨造成更加大的压力。也对全世界经济活动产生影响。因为中国对新冠疫情以外是以封锁的方式应付，可能和供应链中断的情形更加严重。这个拢是造成通膨的主要原因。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嘛是上新的消息，这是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 FDA 专家小组伫昨昏冇通过批准5岁以下细汉囡仔通煮辉瑞也是 Moderna 的预防针。总共摕到正式的授权了后，美国上紧后礼拜就会替5岁以下囡仔注射。And we have here 21 yes votes. This is a unanimous vote, and there are 0 no votes and 0 abstain.
美国 FDA 专家小组15投票赞成批准5岁以下囡仔自辉瑞甲莫德纳疫苗。辉瑞专家代表讲，伫6个月到5岁囡仔自3未克剂量的疫苗，会当有80%的防护力，副作用是发烧甲亚线。因那莫德纳自的剂量是大人的1/4。As children under 4 have had the greatest increase in their risk of hospitalization due to COVID-19 during the Omicron surge, initiating this vaccination series now is vital to start protecting children this summer. 伫即马美国差不多有1800万的5岁以下囡仔符合资格。伫 FDA 专家小组建议做疫苗了后，接落来就交予美国 CDC 做最后的决定。按算上紧后礼拜6月2日就当伫咧药房或者是病院做囡仔疫苗。不过专家讲，做2剂莫德纳疫苗的保护力只敢若4成，所以2剂疫苗厂拢伫咧研究做第3剂的效果。We do feel very confident that the evidentiary standard for benefit for EUA has been met here. But I think in terms of what the efficacy is after a third dose and whether an additional dose beyond that would be needed is going to require a little bit more data. 北京首席防疫顾问福奇15传出确诊的消息。美国国家卫生研究局发表声明讲，81岁福奇因为快筛阳性才知影家己确诊，已经做过2剂新冠疫苗，即马症状正轻微，最近也无接触过总统拜登加其他的高级官员。公司新闻张伟玲5日抢编辑。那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68939个本土病例，嘛新增加143个人死亡，而且国内有出现头一个青少年密死的个案。疫情指挥中心嘛公布，多边入境的案例内底有26个人是去检出验到变种病毒 BA.4 甲 BA.5，嘛因为这款病毒搁较高传，所以疫情指挥中心即马拍算甲机场甲防疫旅馆的人员，全部拢列入去做第4档预防性的族群。国内15新增加68939例本土个案，其中台中甲高雄病例数拢万外，新北市有8000多例。另外，全国中重症增加392例，新增加143个个案死亡。国内原来出现头一个青少年密死的个案，是一个捌做过2剂疫苗13岁查甫囡仔，确诊治疗好了，佮出现发烧的症头。指挥中心指出，看国际资料，大人感染治疗好，原来有可能出现大人的多系统发炎症候群密死 A。20多岁少年人较侪，症头包括发烧、目睭红、脑痠、头晕、皮肤出片。另外，指挥中心也公布新增加26例边境哪吒、Omicron 亚型变异株的个案，年纪伫10多岁至60多岁，其中验出 BA.4 个案，分别是为美国、甲泰国、澳洲以及英国来。另外 BA.5 个案是为德国来6例，美国甲西班牙各4例，附近的新加坡、韩国原来有个案移入。虽然这个案拢是轻症甲无症头的较侪，不过因为较会为人，会提报边境工作人员甲防疫旅馆工作人员纳入做第4剂的对象。应该是6月份以上后就可以开始接种第2剂的这个追加剂。自民感染死亡率是2%，比整体地区死亡率0.15%较悬，也就是差不多一般民众的13倍。不过，公卫专家陈秀熙认为，死亡率会慢慢降低。抗病毒药物的使用以及医疗能量的回诊，我们将可以看到我们的年龄别在不同县市感染力即使在老年层也会下降。因为这些住民年纪拢较悬，要医师呼吁，要对这些住民定期体检，找出无症头患者，也甲量早用药，降低传染率加死亡率。记者综合报道。再回来关心天气啊，今仔日受锋面的影响，西半部规工拢有机会会落雨，那中部以北雨会较粗，咱做回来看温度。今仔日的天气甲昨同款无稳定，西半部规工拢有机会会落局部阵雨，也是雷公雨。中部以北沿海雨水会较高，那过到了后对流发展会较旺，所以伫中部以北、宜兰、花莲、南部山区拢爱细日雷公雨，马高雨但雷公也是强阵风。今日各地温度大约是23度至34度，那明仔载开始天气就会变较稳定啊，各地是侪云到好天。只有南部甲东南部有湿啊雨。后礼拜1到后礼拜3，太平洋高压会增强，会变甲真热，过到爱细日西北风。继续关心入境检疫措施，对昨开始已经改啊，放令做3天加4天。
那昨昏计共有4526个旅客入境咱台湾。台湾机场为着要落实防疫管控，除了有增加设亲友接送区，而且嘛有针对车辆接送区做管制。昨昏实施头一天，过程真顺利，民众嘛真满意规划路线。15透早，机场公司入境的旅客已经排甲落长。机场公司伫咧大厅增设亲友的接送区，也会进行车辆接送区的管制。民众感觉安尼设计真方便。我觉得还蛮方便。所以说现在隔离是回家是不是？对，回家在家隔离。一开始是昨天的班机，配合班机就对了，所以是特别3+4回来就对了。入境检疫措施即马缩短成做3天居家检疫，4天自主防疫。国防部讲，机场亲友家己来接，会看疫情的变化，各做调整。在机场也设置几个专用的月台，让这个亲友可以接送哦。如果未来有进一步的放松，我们就要不管在机场的动线，还有候车的这些地方，会再做好的安排。旅客入境伫咧申报时阵，只要交选亲友接送，唔免另外提出申请。伫咧家己厝内自主防疫是一人一户，无法度配合就来住防疫旅馆。自主防疫必要外出以工作、买生活必需品，或者是上班参访等商务旅游为主。自主防疫若要换所在，会当向地方申请，不过只限会当一遍。为了减少这个一直频繁变更对于地方政府带来这个行政作业上的困扰，也增加这个管理上的一些漏洞，所以目前来讲，我们是只允许，就是说地点更换是以1次为限。边境放零初期的规划是，每礼拜入境的人数限定25000人，第15总共有4526位旅客入境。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伙来看今仔日报纸重点，先来看《中国时报》。以前指挥中心已经放零边境的管制，因为名额有限，引起抢名额大战。中央航空就表示，这礼拜要转来咱台湾的回程机票真抢市。因是希望疫情指挥中心会当增加入境的名额，无就是甲台湾人掠外，互台湾人唔免伫名额内底，安尼想要回国的台湾人才有法度转来。来看《自由时报》，台湾澎湖新闻网买卖案，红城即马香港的生意人5号是甲17来共同创办人潘吉贤同齐出钱买卖，也过红质疑讲背后有中国的资金。咱管单位即马查出来讲，5号是派香港都市日报的社长李永康来咱台湾，买落来了后，要甲员工总辞掉，变相咧执行香港版的国安法。但移民署即马会废止李永康的居留许可，以10天内爱离开台湾。来看联合报，根据美国司法部外国代理人登记档案，讲咱总统蔡英文打电话予蔡部长。恭喜伊当选的这通电话是透过政治公关杜尔牵线安排的。那驻美代表萧美琴参加拜登总统的就职典礼，嘛捌提钱予政治公关盖哈特。来关心中国国台办伫昨昏表示，对咱台湾进口去中国冷冻的白带鱼外包装有验出新型冠状病毒，所以对顶礼拜5开始要暂停进口1礼拜。咱农委会甲陆委会拢表示，中国这几天一直拢用这款理由来影响国际贸易，咱台湾会要求中国提供完整的科学证据。中国伫禁止石斑进口了后，国台办15日在记者会表示，对台湾的冷冻水产品的外包装的样本内底检出新冠病毒核酸阳性，所以讲早伫7日开始暂停接受进口申报1礼拜。从这个台湾输入的大陆的冰鲜以及这个冷冻水产品的外包装样本中检测出了新冠病毒的核酸阳性那么海关将加大对于台湾输入冷链产品及其外包装的这个新冠这个病毒核酸的检测。虽然马晓光表示无针对特定的品种，不过根据中国海关总署官方的网站显示，对一批白带鱼的包装样本内底检出新冠病毒核酸阳性。不过农委会甲陆委会拢讲，中国应该提出科学的证据。
目前科学实证上面来看，并没有发现说病毒它会透过水产品传染给人的相关研究。那中国在近年来，它针对不同的国家，不断的以 COVID-19 为理由，在影响国际贸易。那我方呢，也会透过两岸的相关平台，具体要求中方提供更完整的科学证据。就我们输入的产品啊，就每个国家的包装都差不多，我们从来没用过有新冠病毒。吴秀梅表示，输出品毋是食药署来监管的，不过到即阵为止，输入品拢无发现有残留新冠病毒。另外，国台办也伫记者会回应，禁止石斑进口是正常的安全防范的做法，强调科学合理。对此，咱政府已经提出多摆抗议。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国台办讲，咱台湾冷冻的白肚鱼防验出新型冠状病毒。若这个产品拢是对家人腹肚冷冻食品来的。业者表示，伊嘛查无，所以即马当地找找出失脚差的原因。学者是表示讲，挪威的三文鱼，也个俄罗斯的海产，嘛拢捌因为外包装防验出新型冠状病毒，去予中国停止进口。伫个家人的腹肚冷冻食品公司，铁门是规拖落来，因去国台办点出因的白鱼包装顶悬验出新冠病毒。记者几下届打电话去因公司，甚至直接去拜访，拢无法度得到回应。根据了解，这批白鱼是伫个日港了后，就随做处理甲包装，了后直接载去中国。有平面媒体报道，腹肚公司讲，产品伫个船边包装甲装箱，一直到装去货柜，规个流程拢有消毒。问题可能出伫个供货商处理鱼仔的流程，目前已经伫个调查。不过，就算包装顶悬验出病毒，指挥中心讲嘛唔免烦恼。目前国际上其实并没有报告显示说，这个生鲜食品的外包装上验到的病毒是会导致人被传染甚至致病的。台湾并不是头一个因为包装验出新冠病毒去互禁止进口的国家。2年前，北京新发地市场的店验出病毒，致使欧洲挪威的三文鱼落市，而且禁止进口。学者指出，连甲中国关系袂歹的罗西亚，嘛因为海产验出新冠病毒，去互中国拒绝进口。大陆对这方面的检验还算蛮严格的。俄罗斯跟中共不可能说没有外交关系嘛，对不对？他们好像外交关系还蛮好的，一样，他不准进来就不准进来。过去这3年，台湾外销的冷冻白鱼甲鲜的白鱼的量，差不多是1万吨左右，无论大细只拢有销。产量是以新北、宜兰甲嘉南较济。这届敢是中国伫个往来、石刻、莲雾甲石斑等等的禁令了后，佫一届对台湾有动作。学者认为讲，现处是要是爱理清甲解决问题为优先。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加上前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大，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是已经超过5.4亿例，死亡人数超过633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68965例，目前咱台湾即阵的病例已经超过300万例，日本是超过900万例，韩国是超过1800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超过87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超过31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2200万例。法国超过2900万例。美国的社群平台即马风声有人伫顶头卖假药啊，害消费者加落煞死去的案例。顶一日就有死者的家属做伙去企业的门口口抗议，要求这间软体公司要采取行动，防止悲剧搁再发生。家属手提往生者在生的相片，这受害者的亲人要去社群软体 Snapchat 公司示威抗议，要求因要采取行动。解决这恶心的人利用社群软体来卖假药啊，导致消费者死亡的问题。My son was up in his room during Super Bowl Sunday, and we all thought everyone was safe ensconced at home. And we walked in about an hour after feeding him lunch and found him dead on the floor. 根据外国媒体报道，2021年美国有107000个案例因为食药啊过量来死亡。其中有7成死亡的原因是类阿片的药啊芬太尼中毒引起的，这嘛是18岁至45岁美国人死亡的主要原因。受害者的家属表示，有一寡毋正人透过社群网站 Snapchat 联络死者，甲死者推销各种的止痛药啊，也佮趁因兜的人咧困的时阵，甲药啊送去伊的手头。这种犯罪手路伫过去一直在发生，致使真侪少年族群都安尼行去。
They're the new mass murderers. And how do these kids get this? Millions of fake pills that have been shipped into the United States from Mexico. How do they get them? It's going to be through social media. Social media is going to make Big Pharma look like nothing. 就算 Snapchat 企业的发言人表示，因一直有利用先进的技术，主动检测过滤，甲非法卖药的人删除，嘛有主动使用的人敲出危险的药等等相关的字。不过消费者的家属指控讲，这措施根本就无作用，因为这无天量卖药的人会利用表情符号甲暗号来闪过这措施。也若非法药物受害者的团体，是要求要修正1996年制定的网络相关的法律。爱互社群网站的公司对使用者伫咧因的平台发生的代志来负责。公司新闻，陈思栋编译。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双北昨昏拢宣布讲，对后礼拜一开始，会伫台北的第2殡仪馆火化场的边仔，若新北市第3级火葬场边仔，拢会增加临时的冷冻柜入殓区，互为着过往的往生者伫火化进前，会当做仪式告别区，互家属会当送往生者最后一程。为着新冠肺炎死亡的人，24小时爱火化，因为无法度好好来送别，互真侪家属无法度接受。为着互家属会使替亡者举办简单的仪式，双北局拢宣布，对6月20开始，伫殡仪馆火化场边增设临时的冷冻柜立殓区，也佫有火化前仪式告别区，互家属用来送亡者最后一程。现在二殡正在施工，所以它的空间非常的小。不过我们放了一个货柜的临时冰柜区、临时冷藏柜。那这个临时冷藏柜旁边有个临时的入殓区，这个入殓区就是可以让在这边有棺木，然后让大体可以入殓，可以让家属在这边行一个简单的仪式。那如果已经盖棺以后，那要进到火化之前，我们也会开放火化仪式前的告别区。在三峡的火化场设置临时的冷藏柜。第3个，我们也在三峡的火化场规划临时的入殓区、仪式告别区。另外，双北也免费提供视通型的遗体袋啊，互家属来看这个遗容，同时设置拜位的专区，互家属会使来祭拜。台北市也设立较真正家属24小时专线，主动敲电话来关怀家属。对了，这项新的做法，有殡葬业真欢迎。以第2殡仪馆来讲，边仔可能无遮侪空的所在，会使来放这设备。考虑这个冷藏的量能，推高遗体冷藏的天数，可能就要限制。这些设备必须要在一个比较隐秘的地方来，比如说它冰箱，它就需要比较温度较低的地方来摆设一些大体，铺的各个开放式的空间，不太尊重往生者。要殡葬业者表示，这是双北经过详细沟通了后所做的因应做法，希望后续有明确的指引，互业者来依循。记者施荣华报道。受疫情影响，即马学生囡仔连咪上课，连咪停课。屏东高中以下学校伫即礼拜已经恢复回去学校上课啊，也毋过才上一天尔。拜一10时下晡就有统计，全屏东有65间学校105个班，因为有老师无就是有学生确诊，才停课。到昨昏已经增加到211个班。因为我们班有人确诊，就是早上突然被通知。早起8点外，这间高中有几名学生伫校门口排册包、敲电话，等厝内人来接，因为因来到学校接到停课的通知。幸好今天是休假，不然的话就没有人载他。没有必要说这样反反复复又回来上课2个礼拜，然后像我们今天小朋友回来上2天，又班上同学确诊，我要来把他接回去了。家长对屏东县这礼拜恢复实体课程有无同的意见，虽望临时通知，嘛是爱请假来接囡仔。这间高中1年、2年拢总32班，这2天已经有2班停课。10时下晡，县府统计，才上课1天，全屏东就有65间学校105班，因为老师也是学生囡仔确诊来停课。学生有这个确诊的情况的话，就是依照规定的话，他就是停课3天。停65校105班，占本县高国中小220校，全体总班数3060班的3.43%。本县这样做，可以实体上课，也可以请防疫假，在家远距学习。教育处认为学生囡仔群体保护力有够，才决定这礼拜恢复实体课程。目前南部干那屏东嘉义市有实体上课，嘉义县、台南甲高雄也是线顶上课。
记者陈嘉文、罗维做综合报道。那学生囡仔的制服也是运动衫顶头有署名，这是已经实施真久啊。不过教育部长潘文忠表示，伫6月底这个月底会通知学校，对8月初1开始，要尊重学生囡仔个人的意愿，袂使强制学生囡仔伫制服顶头署名，嘛袂使有查甫也是查某的分别。白炳正是台北市成功高中的学生，嘛是今年唯一一个摕到哈佛大学校友会英语奖的学生。伊去校长室领奖，伫受访进前还未请到伊的大名，就看到制服顶管有绣伊的名。我自己觉得会一开始进学校的时候，就比较像是一个荣耀这样，让别人告诉你是来成功高中。制服顶管绣名册，这个同学是未感觉困扰。不过伫今年3月份，同一个学校有学生因为制服顶管绣名去互骚扰。学生自伫大连会提案，卖伫制服顶管署名，毋过伫校务会议去用否决。伫5月份，学议委员会甲校务会议佮讨论，并无决议，因为已经有风声讲教育部的指引都要出来啊。如果教育部的规范出来，我们就直接照教育部的规范来进行就好了。那校内的老师、学生也不用为了这件事情，这个好像讨论的剑拔弩张啊。立委王婉如15日人面册公布，教育部会发文予各间学校，为111学年度开始。袂当强制学生伫制服顶管爱署名，而且无应该因为性别有争差。部长潘文忠下晡证实，确实有这件代志。不可以强迫学生，一定要来绣名字，过于僵化而没有达到实质效益的这种服装仪容的硬性规定，应该要来逐步的做一个检讨。绣名字他觉得很荣耀，那这个是他应该可以去实行的。那同样的，我们不绣名字，我们也应该有自己的在发言上面的一席之地，交给个人自由选择，而不是说要统一规范，就是可以让他自己选要不要绣名字。潘文忠指出，目前有要50成的高中甲国中，要是要求制服都要绣名。经过讨论，绣学号就会当达到辨识的功能。即马离8月初1是有较赶，不过希望学校会当透过民主的程序，公开客观来讨论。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来看，爸母疼囝断流水。咱台湾社会真侪时代惊时势烦恼，无啥会对时势讲因的需求。云林口湖的蚵仔学堂即届是邀请中正大学教授来提醒时代一寡甲时势沟通的美感，嘛鼓励因爱时常甲时势讲因的想法。用简单的图像来表达沟通的重点，老师也直接甲麦克拄好长辈，爱因表达想法，甲心内的话讲出来。咱老岁啊，时代和即卖少年是无共啦，吼。啊，即卖的少年哦，咱的老岁爱掠少年的个性，大家才会斗阵一啦，吼。即卖世代之间的想法争差是愈来愈大，受到传统保守社会影响，时代话讲袂透机，有当时也无即时表达需求，甚至和时势冤家起冲突。口湖蚵仔寮乐龄中心就邀请中正大学的教授。来甲长辈提醒一寡沟通的美感。我感觉阮偏乡的所在吼，阮会当叫教授来遮较深度，互阮遮的老人学到一寡较济物件。因为法度开导，互遮老人嘛讲的较老人听较会入，老人嘛感觉足欢喜的，足温馨的。亲像即马疫情遮严重，政府鼓励老人注疫苗，时代嘛会丢拄讲敢要注射。教授建议讲，会当甲烦恼讲出来，和时势参详。我们知道哦，台湾的传统的长辈很爱孩子，所以呢，通常跟他们沟通的内容都是报喜不报忧。在这个疫情的时代，长辈们他们或许有打疫苗，那借这个机会啊，就教他们如何来跟孩子沟通。比如说，可以跟他们说一下这段在疫情期间的心里面的感受，他们需要的协助是什么。台湾社会长辈伫表达感情这方面较避暑，嘛无爱时势来替因操烦。教授鼓舞时代，莫惊歹势，有话就爱讲出来，这才是沟通的头一步。记者综合报道。台中的登山步道甲果子园最近是出现真侪奶子臭青牛啊，互去遐的游客拢感觉真惊吓。所以台中市今年头摆提用无人机来做防治病虫害，嘛希望会当减少对环境的冲击。无人机豆豆啊飞上天，决定搁载一桶脂肪酸甲盐，准备要处一片已经无咧种植的果子园。为了要减少奶子臭青牛仔的虫害，台中市农业局甲中兴大学做伙办无人机使用脂肪酸甲盐示范观摩会，若是效果袂歹，暗算以后要扩大办理。那这个脂肪酸钾盐呢，基本上它就是一个皂素，那它的作用机制呢，就是它会在虫体上面
形成粘着成一个膜状，那会去阻塞昆虫的气孔，让它窒息死掉。除了用无人机处置红绳嘅盐，现场嘛放出乃至臭菜牛仔对头白白芳，无的芳会甲卵铺伫咧臭菜牛仔卵内底。互被寄生的卵无法度顺利生出臭菜牛仔，减少对果子园的危害。让这些平腹小蜂能够在那边再繁衍下一代，在自然界里头，它的族群能够稳定的成长，那达到平衡抑制的作用。透过这2项防治技术的投入，可以让台中地区的这些荔枝龙眼的生产，不但质跟量都能够提高，还有安全能够提高。因为臭菜牛仔咬炭加放臭液，掠用是真够工。不过即卖有无人机斗3工，用生物防治的方式来预防虫害，希望会当保护大量的奶鸡甲人囡，提高农民的收益。记者综合报道。布袋戏的艺术八音才子黄文德顶日过身，婚任河北镇公所对昨开始到6月2日，会伫河北的地标素环境园区开放予民众来对书。半神半圣亦半仙，转如转道是转现，脑中心思做万环，像个文武半边天。布袋戏国宝艺术有编在主比会黄文德6月12日暗时破病过身，享受66岁。好真济布袋戏迷是真唔甘，为了让戏迷会当纪念大师，河北镇公所特别开放地票素环境园区，让民众对书。未少人是专工请假来献花。台中，台中小哥买倒来。无我是讲迄黄昏做，无其他落来看卖啊。真正想要落来，落拢无时间。听到这个消息也觉得蛮惋惜的，所以透过今天也有请假的关系，那特地来湖尾一趟。河北镇公所表示，地票素环境园区去年底会当顺利启用，上重要就是感谢霹雳布袋戏的授权。现在布袋大师黄文德过身，嘛特别开放园区对书的时间，对即时到6月2日为止。黄文哲大师过身的代志阮非常震惊，嘛非常唔甘嘛有受到咱真侪霹雳迷甲咱的附带新闻的欢迎想讲咱会当来设置一个追思的所在。公所也特别提醒民众对书经过园区路口，一定要注意车辆，避免影响到交通。另外，为了感谢黄文德一生为布袋戏奉献甲传承，而且把布袋戏艺术发扬到世界各地，文化部嘛要办包容状来表扬。记者怎报道？生活消息来关心，今年高中教育国考的社会科有出一题，新闻考生讲为怎样用有线启发器的鸡所生的卵，伫咱台湾较无效。要摕到答案，官方正确的答案是爱选，这是因为价小伤贵。也毋过，动保团体对这个答案真火大。因昨昏开记者会批评讲，问题是出伫政府无提出政策应采。家母互人关一家一家为钱的人仔内底生卵，这种情形后面已经完全禁止。要互消费者选择伫放养等等优先环境所生产的鸡卵。今年国中会考、考社会科出题问学生，优先放养所生的鸡卵，为什么伫台湾的市占率无悬？官方的标准答案讲是因为价小较贵，不过有台湾动物保护团体认为并不是安尼。到底台湾非笼式鸡蛋为什么不普遍呢？正确答案就是政府缺乏前瞻性的积极政策引导。台湾动物社会研究会调查大卖场，发现有人鸡的卵甲优先生产的卵一粒则差一角，所以应该不是价小的问题。教育部表示，题目主要是要考学生普遍的生活经验甲认知。农委会是强调，以上贵甲上小的价小来看，有将差价3倍。就算甲一般价小的鸡卵相比，优先生产的价小确实嘛贵真多。可能消费者一般买到的大概就是60几块到80几块。非笼式的，它的一个价格大概都在120左右，130，所以它事实上有30-40块的价差了哈。不过，动保团体认为，这种价小落差是因为政府无积极引导产业转型，因呼吁政府要对后面政策的脚步行，上班应该伫2003年禁止鸡卵仔饲鸡，重视动物的福利。记者电话不离出开台北采访报道。
行政院消保处伫今年4月份至5月份有稽查7间大学外口29间餐厅，看互大学生伫食遮个餐厅敢有卫生，结果竟然有23间拢无合格。冰箱门旁有几落只胶纸咧扫，这是消保处稽查大专院校的餐厅甲周边店头所发现的情形。即摆消保处稽查7间大专院校，校内外29间餐厅，卫生安全管理项目就有23间无合格，接近8成。那卫生部分包含这个 GHP， 就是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准则的一个查核，再来就是我们抽验那个店家所贩售或提供的那种饮料，另外也检验他们的油炸油。最高的第一个就是那个从业人员应办理年度健康检查，那第二个就是那个餐厅的这个墙壁啊、支柱或地面应该保持清洁哈。再来一个违规项目就是存放食品或餐具应有防尘、防虫等卫生设施。教育部表示，针对校内店头学校有义务爱监督改进，每年主管机关嘛会检查，不过校外店头就要靠地方卫生单位来检查。我们会实地到学校去，每个学校一学年至少要去1次查核。如果查核发现有缺失，我们一定督导到它完全改善为止啊。地方的卫生机关它可以来开这个开发。那我们也会去了解卫福部你对学校、校外周边餐厅的稽查的结果成效如何？除了卫生安全，伫环保资源回收项目有4间无合格，消防项目有6间无合格，已经按照相关法条开发，而且要求改善。记者郭文良随台北报道。新店东门城边仔的后城河去年有互民众发现讲内底乃有美国的小龙虾这款外来种，市府全赶紧派人去清、派人去抓。即马才半年时间过去，阁发现市府惊会破坏生态，有请人去抓，才1礼拜已经抓到500尾。拍开笼啊，内底全拢是外来种美国乌虾。新北市政府去年开一段时间清除，总算恢复东门城、后城河的生态环境。是不到短半年的时间，又个大量生团。这是有人故意在这边放的，对不对？对，它应该是放个1-2只那种，然后繁殖就变满了。它没有天敌，它繁殖很多，它就会占据我们的生态的一些资源啊。那其他的生物它就没有办法生活。美国乌虾俗称小龙虾，因为无天敌，生团较紧，只有赶紧派人在附近放笼啊，1礼拜就抓到500尾。攻击力也强，那它的破坏力也强，那基本上会在孔洞里面去筑巢，那它就去打洞。它打洞的情况之下，就容易造成气石墙的石头之间的缝变大，久了以后石头就会脱落，造成破坏就崩落。这是我们所担心的部分。市府呼吁民众千万唔通任意放散外来种的生物，破坏原地的生态，那无相当会罚25万。记者刘君和新店报道。利用科技共换面，通常会知影这款技术拢是因为互人摕去做歹代志。也毋过伫英国，因是利用这项科技，将面膜啊改变摕来做广告的看板，目的是要协助找出失踪的人口。伫伦敦大路这北大北的广告看板顶悬，一个少女微微啊笑，伫个看来来去去的过路人。虽然外口看到乌阴搁落雨，不过也是有人停落来注意看看板的内容。We stood there for over an hour. At least 80% of people looked up, and that's all you could ask for. 看板顶悬的少女是克莱尔查某囝，伫2019年19岁的时阵，伊向强来失踪，厝内的人找伊3年外，都是无消无息。后来因决定用 Deepfake 技术来做找人的广告，希望得到更较侪人的关注。We might only get a second or two to kind of capture someone's attention and get them orientated towards our message. So making them more active rather than passive is going to be really important. 这个利用人工智慧找人的广告，毋但是用动态影像来取代传统的相片，嘛甲失踪这2字改做是翕神。顶悬还佫有附 QR code， 会当连接网站，显示迄当阵失踪地点的地图，还佫有个人的资料。看到广告顶悬会震动的画面，克莱尔感觉因查某囝若像已经倒来到伊分尸边，心内是真激动。这种用新科技合成的动态影像，嘛佫较会当打动过路人的心。When we think these digital screens using this basic human psychology, somebody smiling at you, somebody looking out for you, imploring you to help is going to make a difference. 英国每一年有7万的囡仔来做是失踪人口，虽然大部分的人伫48点钟内就会找到，不过有一寡家长都是等无囡仔会当平安倒转来。即卖用 Deepfake 技术来做找人的广告，互家长感觉还佫有希望。专家嘛认为讲，这比传统的广告佫较有效果。
公司新闻詹惠敏编译。日本当地变观光，除了迎接外国观光客旅游团，日本 JR 当日本铁路公司嘛有举办一场带动物伴同齐旅游的活动。因是伫车厢内设狗仔专用的位，互狗仔会当踮主人扶手边斗阵坐火车看风景。伫月台顶的这款乘客，看到大包细包的行李，不过因的行李内面是堆狗，拢点伫咧等列车进站。日本 JR 当日本铁路公司进前甲子公司举办一场活动，予北陆新干线的轻轨列车，其中一节車廂做9個專屬車廂，上車了就讓放出來。お家にいるみたいな感じですごい安心して電車の中も乗れるのですごく嬉しいです。这边的活動吸引21位飼狗的主人來參加。伫咧過去，若帶貓狗做陣坐車，除了愛買貓狗的車票。因一怪踮伫咧牌仔内面，大小、寸少、重量拢有规定，而且伫咧上车了，爱一直踮伫咧牌仔内面，袂用放出来。即马狗的专属车厢是规划自东京到清境泽，40分钟的车程，狗会当放出来，坐伫咧椅仔顶休困，或者是看风景。の趣旨といたしましては、お客様から愛犬とのリラックスした時間を列車内でもお過ごししたいというご要望や、家族の在り方の一つになっているペットとの共存というところを目指しております。为了要互狗坐车，铁路公司也个特别伫咧所有位顶头拢包塑胶套，车厢内也采4台空气清净机。行程结束了，所有位拢会变过一遍，互猫狗的毛袂留伫咧车厢内，再过来载其他乘客。第一遍参加这种活动，互狗主人也感觉真新鲜。2人ともストレスがない感じで、いつも早く着かないかなって、旅行新幹線の中であんまり楽しくなかったのが今すごい楽しいです。参加过的人拢讲赞，设计活动的铁路公司员工也讲，以后计划要杀更加侪定期的天物优惠旅行，互更加侪主人甲因的猫狗做阵出门耍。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译。中国所产的三星堆遗址最近有搁挖出一寡物件，有专家是认为讲新挖出来这个文物大约是3000年前的物件，而且嘛当证明这个所在遗址甲中国其他所在的文化互相有牵连。考古人员正细致检查，搁慢慢将文物吊起来。中国四川出名的三星堆遗址，这2天公布重大发现。考古人员伫这树坑先出土差不多13000件文物，其中包括头一遍发现的形真像龟壳艋鸡的月光宝鸭仔，也搁有蛇身铜人像青铜凤爪、金面扎的铜头像，另外也搁有甲纸同款薄的青铜片，接近于石子一样的薄度。对，非常薄的一个器物，这也是我们祖先这个工艺非常精美的一个见证。四川省文物考古研究院礼拜2指出，新出土文物甲中国其他地区的文化有密切牵连，显示三星堆遗址所属的古蜀文明属有中华文明的一部分。学界也证实，3号至8号这树坑年代是上代晚期，而今嘛差不多3200年至3000年。1929年，一个民众无意中发现三星堆遗址，引起中外学界注意，互人当作是20世纪上界伟大的考古发现之一。1986年，中国学者开始进行大规模考古工作，到今嘛已经出土青铜器、玉器、金器、灰仔类等5万多件文物，其中人较知影的就是青铜器龙头，因为面貌真奇怪，无亲像汉族文化，互人讲是外星文明。去年考古学家伫三星堆遗址挖出真大面的金面具，也引起未少话题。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非洲东北部的国家南苏丹即马当面对史上上界严重的粮食危机，欠粮食是欠甲真食力。因1200万人口有2/3以上的人是食袂饱的遥不岛。无比严重过，今年世界粮食计划署阁因为欠经费，对因的援助嘛求水。非洲内陆的国家南苏丹，当面临自2011年建国以来上界严重粮食欠缺的问题。14世界粮食计划署 WFP 驻南苏丹代理首席代表甲记者表示，估计有超过2/3，差不多830万的南苏丹人当面临饥荒。不过，即马 WPF 却因为欠缺经费，敢来通提供部分的人食饱尔。We had planned to provide food assistance to 6.2 million people this year, but faced with increasing humanitarian needs,
and insufficient funding, we have taken the painful step to suspend food assistance to 1.7 million people. 南苏丹饥荒的问题，原因是有真侪方面，包括国内敌对的势力一直有冲突，人民有路无厝，气候变迁致使连续3年做大水，无法度种植。新冠肺炎疫情造成经济问题是真严重，还有今年罗西亚甲乌克兰的战争，引起全球粮食的危机等等，拢致使这个问题恶化。互人更较烦恼的是，接续6月份至8月份是欠收的季节，真侪家庭欠的粮食若是食了，恐惊就会爆发饥荒。We are already in a crisis, but we need to restore food assistance in areas where we have suspended to prevent people from falling into starvation and famine. To do so, we urgently require $426 million for the next 6 months to cover the needs for the next 6 months. WFP 呼吁各界会当重视南苏丹当地发生的人道危机，希望会当提供因资金来帮助这几百万的性命会当食好饱。公司新闻王雅芳编译。天气报你知来关心早起对流云系较旺，气象局有针对桃园到台中这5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当地乡亲爱惜日地时间的强降雨。再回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有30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是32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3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32度。外岛的温度是23度至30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